有智慧的人若要消灭势力强大的敌人，要么通过武力交战，要么将他的粮草断掉。同样，我们要摧毁嗔恨心的敌人，也一定断绝他的食物，把相续中不快乐的心态灭除。这种心态是产生嗔恨心的唯一，是营养他、壮大他的精神食粮。因此，当不快乐的心态产生时，我们要尽量去对治它。入行论大书中说过，即使有人砍断我的头，我也不能产生不快乐的心态，反而应对他生大悲心。所以我们无论遇到什么事，最好不要先以分别念进行取舍。若能做到这一点，就好比没有火的因，火焰就无法产生一样，嗔恨的敌人便无计可施了。同时，如果遇到生嗔的对境，应该用沙门四法去对待他人殴打，我不嗔打；他人辱骂，我不还骂；他人嗔恨，我不生嗔；他人寻机挑衅，我不寻过反争。通过这种方式，不快乐的心就没办法产生了。如此一来，相续中的清净喜乐也不会受到丝毫损害。